素食好主意，美味有创意，各位菩萨阿弥陀佛。在上一集的节目中，我们为大家介绍了两道美味的素食西餐佳肴，有好多的观众很讶异的反应说，原来素食也可以做出这么好吃的西餐啊！而且不论是色香味以及营养，一点都不输给一般的荤食，真的令人大开眼界。而且不只是这样哦，它的做法也非常的简单，所用的食材也非常的普遍，很多都是当季的新鲜水果，以及在附近的商店就可以买到的一些佐料。很多人都觉得说，吃的让人感到很爽口，而且零负担。今天我们还要继续为大家介绍哪两道好吃的西餐佳肴呢？让我们一起来收看下面精彩的节目。大家好，今天呢，我要再为大家介绍的这一道美食呢，叫做蔬果生菜沙拉串。好，来，我们认识一下这些食材是什么呢？请看这里。好，来。这个是切半的，这个叫哈密瓜，在这里哈密瓜，然后这个是罗曼，这个是柠檬，这个是那个奇异果，绿绿的这个是 parsley， 巴西里，红椒黄椒，这个是红生菜，还有这个是这个叫做那个卷须，卷须生菜，然后这个是莴苣。我记得那个美生菜，就用这一些东西来做成的。然后呢，其实你也可以用你喜欢的东西，也不一定说完全用这个啦，请大家看这一道菜的调味料哦，这里黑胡椒，细的黑胡椒粒，然后这个是一大粒葡萄醋，这个是那个柠檬汁，已经腌好的柠檬汁，然后这个呢是橄榄油。然后这个是胡椒盐，白胡椒加盐去调的那个胡椒盐，这是 parsley， 就是巴西里的碎，切碎的巴西里的碎，这些融合起来调起来就是一个很棒的这个生菜水果加起来的一个串起来，还有这个竹子竹子差点忘记讲，那串起来的一个一道菜很好，就这样大家认识哦。这一次呢，我们依然请到我们许师兄、许教授，我们来示范这一道呢蔬果沙拉串。好，请许老师来示范一下。好，阿弥陀佛哈。那我们这个蔬果生菜沙拉串但它是就是 有一些水果跟蔬菜来结合一个综合的，对不对？综合一个一个串。好，那我们等一下也是一样，要先打一个老醋酱，意大利老醋酱，好，醋吧，老醋先，这个是老醋，对，意大利，意大利葡萄，葡萄去酿造的，跟它跟是跟那个酿造葡萄的原理一样，就是用橡木桶去酿造的，听说要很久，是不是？对对对，两年三年，还有二十几年的，对，都有品况嘛，进就看哎，很香，好。买一般都可以买到吗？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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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意大利葡萄老醋，大概记下好啊。那你买一瓶就可以用很久了，对，而且可以用很多的地方，又不是只有这种菜嘛。对对对，譬如说台湾真的找不到的话，我们可以用我们的那个乌醋，乌醋也可以来制作哈。好，那我们再加少许的柠檬汁，柠檬汁。就了提它的鲜味，原来柠檬汁是在提鲜味的，对对对，还有少许的巴西里，因为它切好的巴西里碎，这个巴西里碎，还有这个是黑胡椒粗粒，
少许。哦，粗粒细粒应该是都可以晒了。对对对对。好，再来我们的胡椒盐。胡椒盐。那再来这个就是橄榄油。好，橄榄油，请师姐帮我。好。我面打一面，你帮我一面加，先打成均匀哈，打均匀后再帮我慢慢加那个橄榄油哈。好。就简单嘞嘛，哈，就简单嘞，就好，来，慢慢，加一比一就可以了，哈。好，好，也是一样，把它打成，好，让它乳化，哈，有一点点活化，对。啊，接着学好嘞，那个也是一样，是那果醋的一种，哦，浓浓的哈，浓，哦，就香，哦，香气浓啊嘞，一直好，那个香气都一直冒出来了，冒出来，真的太棒了，对对对，真的实在是行行出状元啊，不怪你做这行的总了。好，那我们再来整理我们的水果哈。水果把它切一下。它切个示范给大家看一下哈。对，切圆片。圆片哈，来。啊，咱若袂用像安尼，咱就用口啊，口口个口尾切个嘛是同款。对对对对对对，安尼好。因为大师学的都是有这个原理的，安尼功夫拢足好个。啊，若我拢袂用安尼，我就用口啊，口口个就好。较紧哈。哎，较紧啦哈。哦，这样子好。那我们就。啊，把它切片是不是？切片，切一片一片厚片哦，大家注意看厚片哦。这样子。哦，切厚片啊。好。好，那我们这边也有切好了。好好好。有切好了，切一盘在这边。同样的东西哈，就把水果切成这样就对了。对对对。那哈密瓜也是一样，把它切成。这样这边有切好，就不用撕完哈密瓜了啦哈，这样就可以了啦哈。那我们再来就是切我们的生菜。好，生菜的部分。生菜呢，我们用剪刀来剪，好，会比较漂亮，把它剪成圆形状的这样子。哎，好。好。美生菜。美生菜嘛，就我菠菜的叶子，这个也是。啊，美生菜把它剪成圆形状哈。啊，看大小随在你啦。哎，大小啊，看你怎么样的那个都可以。啊，示范一个就可以了啦哈。各种的生菜都是这样子，对，各种生菜都是这样子来剪。它已经有剪好哈，它已经有做好一些在这边等了。好，我们来看它的组合。好，那我们来组合哈，把它组合起来就可以，就是用我们的竹叉或是说铁器的也可以哈。看你自己用什么都可以，只要能够串起来就好了。那我们这个，这个是那个黄甜椒，黄甜椒。哦，插一片，红甜椒插一片，红椒插一片，这样子，哎，那再来水果，水果哈，颜色把它错开嘛，对不对？对对，把它错开一下，哎，颜色把它错开。好，那我们这个在白色的，白色的，好，这是美生菜，哎，对，切两片。好，然后再这个紫色的那个红生菜，红生菜，红生菜，两片，然后再来，好，再来是罗曼，罗曼，好，这样子，我们切，就什么都把它串起来，把颜色错开就对了，对对对对，让它跳出来，好好好，这样，那我们可以再增加一点点的，比较有一点，不会说那种死板板的这样子，对对，让它。斑斑有那个跳出来那种，而且甜盐的味道，对对对对，那种甜盐的味道，对对哈，塞一点这个，把它塞那个卷须，卷须生菜，哎哎哎哎，好，再来我们就是可以再加我们的罗拉罗莎哈，罗莎生菜，罗莎生菜哈，对，好，好，再来我们加就是再加一个哈密瓜，好来，哈密瓜哈，哦，颜色弄出来哈，对，哎，过来。这个是太细的就对了，嗯，奇异果，奇异果，再加我们的黄椒，黄椒，黄椒，哦，这串呢加落去的营养一天就有够啊嘞，好，这个生菜、蔬菜哈，还有水果，我们把它串起来哈，就可以摆起来，摆盘，对，摆盘的哦，好，你爱怎么串你就怎么串，可以摆盘的，你给错开点点啦哈，哦，没办法，哎，看来够真好做哦，哇，这样。简单又好看，哎，不错不错不错，哎，哦，实在吃的艺术，真的是吃的艺术哈。然后呢，好，然后再淋上酱汁，是不是？好，我们再来淋上我们的那刚刚打出来的老醋酱。好，老醋酱淋上去来，
来，给你一个汤匙来。好，老醋酱就是。哎、欸，我唔捌食过这咧。哦，这真的不错。我等下一定要做，我一定要去看看、哦。而且它看起来的整个造型、哦，观感也很棒，观感很好。哎，对对对。吃就是第一个就是色，哦、就是它的颜色很漂亮，哎哦、让它感觉说，哎、欸，很有立体感，而且整个。很有艺术这样，对对对对对，哇，这就做出来这样哈、哦，哇，这样，哇，这一道菜就完了嘛，完成了。哦，你看大家看看，简单又好做，对，好，营养又丰富，哦，答对赞的啦哈，大家来做看麦啦，好，吃看麦，做看麦就知啦，对。蔬果生菜沙拉串，食材哈密瓜、罗麦生菜、柠檬、奇异果、巴西里、红椒、黄椒、红生菜、绿卷须、莴苣。调味料：黑胡椒粒、葡萄醋、柠檬汁、橄榄油、白胡椒盐、巴西里碎。做法：一，取钢盆调制醋酱，放入葡萄醋、柠檬汁、巴西里碎、黑胡椒粒、胡椒盐等搅拌后，慢慢加入橄榄油，约1:1，拌匀至蓬发即可。二，把哈密瓜、红黄椒、奇异果切成厚片备用。三，把所有生菜剥下剪成一样大小，用冰水浸泡30分钟，沥干备用。四，把冰脆生菜与切片哈密瓜、红椒、黄椒、奇异果片，颜色错开一层层串起。五，最后将沙拉串摆入盘，再淋上调好的酱醋即完成。